我闺女烦我，因为我有大蒜味儿。这孩子可讨厌大蒜味儿了，是不是所有的动物都讨厌大蒜味儿？他特别警惕性高，我要一拿锄头，他就睡觉。我要是一穿鞋，他就知道我要带他出去玩去。我一说玩去，我现在我给他打点水喝。哎呦嘿，刚才忘了给他打水了。今天带他出去玩，忘了带钥匙，等他一会儿还得想想，也忘了给他弄水喝，他一直生气。我那是有酒喝。开开，喝水。开开，喝水。来，喝水。水，哎，还生爹气呢，喝水吧，喝水，来，来，来，这个，来，快，这个，喝水，哎，别把锄头拿一边儿，他这小女孩好逸恶劳，一看见我的锄头，快，快。早上出去的时候还有露水，这会儿露水没了。我这个苹果手机啊，用的不熟，老弄着弄着就给弄错了。爹不吃大蒜了，啊，哎，不生气了。小姑娘老爱生气，不生气了，喝水，喝水。爹把水搁那儿了都，啊，握握手吧。嘿，他老怕我不要他，狗啊，老有人说狗会养丢了，狗才不丢呢，狗最怕你不要他，所以他老爬门口。他门口是什么？他不是看家，他是怕你不要他，你不要他怎么办？老有人说买这摄像机，买那摄像机，什么相机也别买，买一苹果手机，哎，还生气呢，跟爹握握手吧，咱俩和解了啊，大毛蹄子，大毛蹄子，嘿，大毛蹄子的孩子，喝点水吧，喝点吧，爹给你涮涮，爹涮涮这个啊，爹涮涮这个，咱再换点新水，他事儿可多了，旧的水他不喝，他得喝新水。哎呀，可是山里边那些河里那些臭水，那些野水不得喝。你说这孩子多奇怪。我这儿哈都是用花儿当铁丝网，你看看这上面这刺儿，就跟军用的蛇腹铁丝网似的，全是刀的刺儿，自己我在这走都老扎我。经常我自己把我自己给扎了，这都是我种的，可好了。我闺女不爱吃。快喝水。这个甜的，今天怎么吃？
吃点吧，真跟爹记仇啊，真跟爹记仇了，这小女孩就好记仇。都被玫瑰花魁给打破了，哎呀！